我们先去阁楼，先去阁楼。OK，你去阁楼，我拿波空投看有啥。来，拿波小空投。这个放一点，再喝个点力啊。队友被抓住。呀，被抓了啊！放一下。我去厨房了。对，你去就行了。哎呦，他走了，我靠！哎，挣脱！哎，我靠，没挣脱！哎，队友被抓住，他是挣脱还是没挣脱？被那板子打了一下。哦，那我推这个呗。我操，2个夹子有点尴尬。2夹子，他现在放那儿，你可以踩一下。我操，3个夹子有点尴尬。你可以踩一下，不要紧。没用的东西。哦，2个。再来收拾你们。你可以踩一下，这不要紧。踩了，好像来了吧？来了！起来！小心！要不你先出去。看看有没有奶，跳口奶，哎。OK。是不是有点膨胀了？有病了！小心点！附近这个有点少。我操！冻住我了。哦。赶紧走！你赶紧走！没个吃的呀。走。然后再拿个东西，要不然还有点很好喝，有点狂暴还是？后面有平吗？算了，就拿这个吧。那2家也不想法，就跟那瞎转悠的，就是。哇，好吧。来帮忙呗，打不过吗？其实怎么说，硬攻的话可以直接把他击晕。完全可以搞他，但最好能有一个能这被他打的最好了。这个恶魔老把这个打开干嘛？哎，不知道为啥老把这个打开不知道对他有什么好处。哇，这不好干。哦，比较晚，靠，赶紧走。我有点尴尬。中。有点尴尬，我的乖，现在这个3个没推嘞，咱这个海盗赶紧把这海盗不好办不了。先把这海盗去，要不然咱不是推过了吗？这也就这样，快点，大哥。赶紧。位置放的有点小偏，但没有事儿啊。还有个女主人，好，3级剑了，直接击倒。
键直接倒。没用的东西，还是我亲自来收拾。 OK， 赶紧躲，赶紧躲。完犊子，直接晕，哎，被晕住。都给我滚出去！哇塞，这个女主人很烦躁。来把这边堵，我或者是把那个家伙，把那个奶老师也拿走。来，我直接把他击倒。队友没有奶了，被击倒接下。来就看我的了，接下来看我的，接下来看我的。我把这个给搬走。都给我滚出去！换你的吧啊！我搬走了。没用的东西，还是我亲自来收拾你们。走走走走走走走。干了我一下。哎，下去了 ，nice。赶走。他上来吗？有呗。上去了，上去了。哎呦我去，给我玩这一套呢。好，我推车了啊，推车了。 OK。好，倒了倒了。哎，我人呢？哦。起，推车子，推车子。我很尴尬。哎呦，这人飞了。两个不知道帮忙，这不你海盗，你个金币留着干啥嘞？偷他哎！我的天嘞！推车了，推车。哦，开盾了。我操！来回。哇，推错方向了，有点尴尬。好，快晕了。OK。强凤女出现。OK。走，还行。哎，幸好满血状态，我操！要不然就 GG 了，我跟你说。走过来，我马上赶到！我天哪！队友被抓住。恶魔抓就走。哎，他下去！我操，狗哥，我不来这么玩的啊！他下去了，小心！直接爆！队友被溜球。绑上火箭。哎，nice。这有点。